但是这条没多大。来了哦，准备要来了。准备要来了，看到那个水一上一下的没有？要吃了啊！怎么还不吃嘞？没多大，这条还可以吧？中了啊！还可以，可以，别去抓，应该有个1斤吧？有没有1斤？有的啊，有1斤啊？有1斤，抓。哎呀，你别吃！他妈别打啊！煮熟的鸭子香草。走，上去，别勾到手，别勾到手，走上去，就放这里。